我们讲海啸跟其他的很多领域不太一样，是我们很注重海啸的动力，也就是海啸呢，它在岸边的时候，它会类似像一个冲击波一样，那我们称之为就是海啸的涌潮。这海啸涌潮呢，会冲击上岸，会把岸上东西整个这样子刷掉。那这样子的冲击波呢，是海啸破坏能力最强的时候，所以呢，我们必须要针对我们的目标来做。所以呢，海啸呢，通常是一个是深层传播上岸啊。那深层传播到上岸这边都有一个共同的因素，那就是它都是以力量为主。所以呢，我们在做数值模拟的时候，必须要掌握到说，那海啸到底有什么样的力？那什么样的力呢？如果问国中或是高中以上的学生呢，可能会告诉我说，如果要算力的话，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公式，就是牛顿第二运动定律，叫做 F 等于 ma。那没错，我们就是用这个公式，只是呢，我们做的东西呢，比高中时候学的 F 等于 ma 要复杂很多。我们会把这样子的 F 等于 ma 转换成尤拉坐标。当然，我不太可能在这边解释什么叫尤拉坐标。那简单来讲，就是一个坐标转换，我们就可以透过旁观者的角度来描述海啸的运动。那这公式呢会变得很长，这公式呢就是最著名的 Navier-Stokes 方程式，叫做内维尔斯多克方程式。那在现在还是被列为说是近代必须要亟待解析解的一个方程式。那大家可以想象，这个方程式是如此的重要，但是解析解却解不出来。所以呢，我们就会把这样子的东西呢，透过电脑的手段去求解。那可能下一个就要问说，那电脑要怎么样去求解这样子一个复杂的方程式呢？那这个东西，抱歉了，这就是牵扯到很多比较专业上面的动作。那我把它讲简单一点好了，意思就是说，这样子的运动呢，其实我们可以把一个海啸在大海中或是在岸边的运动，把它切割成很多个小的控制单元。这控制单元跟控制单元之间呢，都会彼此的有关联。那这关联性呢，会根据一定的规律，也就是 F 等于 ma。好，那根据一定的规律呢，那我们就可以算出来，在这样子复杂的作用之下，它下一个时间所会产生出来的结果。那这个结果呢，就是因为它很复杂，而且关系必须要不断的迭代，把它讲成现在比较通俗的，叫做不断的用机器来学习不断的做迭代 iteration 来学习，最后得到最适合的解。所以呢，这样一步的推算出去，我们就可以算出来说，海啸怎么样被生成，怎么样去传播，最后怎么样到岸上，最后怎么样攻击到岸上的建筑物。所以大家如果经过宜兰的时候，往这个东边一看，应该就看到很明显的龟山岛。那大家看到的龟山岛呢，其实是原先是一个两个火山锥那这两个火山锥呢，我们看到的龟的身体的部分，龟壳的部分呢，就是其中一个比较完整的火山锥。那它的龟的头部的部分呢，事实上也是另外一个火山锥那但是呢，那头部的地方呢，可能因为风化或者最有可能是因为崩落的关系，所以它目前崩落就只剩下一小部分了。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就是说海啸的生成其实主要有3种。我们讲天然的方式。第一种生成的方式就是由地震通常是大海沟、大地震，这地壳一变动一隆起就要产生海啸这是第一种最常见的大海啸，像是日本的311的海啸。那如果说是第二种的话呢，那就是所谓山崩型的海啸，也就是说，因为不管是你因为地震造成海里面的一个大山崩，或者是说因为它本身就已经不稳定的时间到了，它就崩下来。那这样子的一个崩落呢，也会产生一个大海啸。那第3种呢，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火山型的海啸。那火山型的海啸呢，通常又分成2种可能，一种呢是说这火山呢中间就喷发很强烈的气体火山的喷发有2种，一种是很激烈的爆发像是类似像富士山，另外一种呢是它有熔岩慢慢的流出来，这比较像是夏威夷那种火山。OK， 那这种火山的喷发呢过程呢，如果说它是在海底的火山，它是剧烈的喷发，
它其实也会扰动一些海水，但是根据过去的这些资料显示，这样子的喷发所产生的海啸其实还并不明显，因为它的速度，气体的喷的速度太快了，所以它都会造成很大的一些烟尘，但是浪并不会有那么大的影响。比较大的海啸通常都是因为火山呢在喷发的过程，它的一个火山某一侧，它因为不稳定，它就崩落了。它一个崩落就像一个大规模的山崩，崩落了以后呢，就会造成山崩型的海啸。所以呢，我常常说，山崩型海啸跟火山型的海啸，其实在大部分情况都是彼此可以呼应的。一个是岸边的山崩，一个是火山山壁的山崩啊。那这样子讲回来，讲到我们刚刚的龟山岛，龟山岛呢，其实如果大家有机会到龟山岛的背面去看的话，你可以看到龟山岛背面其实有一大片的崩落的东西。那我们的那个地球科学院许树坤院长呢，他也有做过一些海底的调查，那有发现说，在海底呢底床的海床上面有过去崩落的痕迹，那这就代表过去曾经有大规模的山崩从龟山岛的背面崩塌，那这个崩塌之后呢，就会很有可能会产生大规模的海啸，那但是这种时间都是用千年或万年来算的，所以并不是我们最近的事件。但我们也比较担心，就是说，如果这样子的事件，不管是它的龟首的部分，它在类似龟首部分的崩落，或者是它这次崩，或因为某些原因它崩的是崩向宜兰这一侧的话，那会不会对宜兰会产生比较大的危害？这就需要再进一步的再分析了啊。这是属于宜兰的龟山岛的啊，所以呢，龟山岛事实上是一个很好的案例啊，它是对山崩型的海啸。不过因为台湾是宝岛，所以它海啸是往另外一侧去。那再来说回来，就是说讲到基隆啊，那基隆这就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事件啊。基隆的这个海啸呢，是台湾最清楚记载的一个海啸，也就是1867年的时候有发生一场非常大规模的海啸。这海啸呢是地震的规模大概6点多接近7，有些人说超过7，因为都是从一些现象来判断，所以大概在7左右发生的一个地震。那在那场地震呢，有人说，有些看到是海上有烟尘的弥漫，有些说陆地上的火山有在喷发，有些说这个海上有不明的泡泡在冒起来啊，这是根据一些描述。为什么说这个记录很明确呢？因为它不但有中文的记录，还有日文的记录，还有法文的记录，甚至还有西班牙文的记录。这么多记录合起来，所以可以肯定，这个是基隆海啸是非常直接的一个案例。那甚至这个后来呢，这个有学者呢，在这个基隆的和平岛也有挖到很多当年的一些海啸的一些从海里面推上来的一些泥沙的沉积物。好，那问题就是说，那到底基隆海啸主要的成因是什么？基隆海啸是一个非常复杂的案例，它包括在本身的事件，民众可以感受到的就有地震，就有火山喷发啊。那这样子又有地震又有火山喷发，所以哪一个才是关键，我们就变得很棘手。但是呢，我们透过数值模拟就可以解释出很多的事情。首先，地震规模7的地震，以一个规模7的地震本身来说，就算它所有的能量都传递到海里面，它所出来的海啸，一般而言，我们会认为它的海啸坡高大概会在10公分到20公分。如果说今天地形上面有配合，可能可以到半公尺或1公尺。可是大家知道基隆1867年基隆海啸到底多大的记录吗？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他说金山跟基隆港都有非常大的海啸，这海啸呢大约是两丈，也就是大概是6到7公尺，还没有完。这6到7公尺的这个海啸呢，其实它后来一直往基隆港内陆在打，它打到哪里呢？根据一些耆老，就是街头的用问卷用访谈的方法，过去的人形容说，它海啸呢是打到狮球岭隧道口，这就是很惊人的一个现象啊！什么叫做打到狮球岭隧道？如果大家去看一下 Google 地图，可以看得出来，狮球岭隧道就是基隆的山的开始的点。意思就是说，海啸其实它的水势、它的洪水，并不是只有6到7公尺，它事实上水很强，因为一直打到山边了，所以才停下来。所以这表示海啸整个把基隆市就整个扫了一遍，这样扫了一遍呢，造成历史上记录是大约200多人死亡。OK，
那很多人看到是海水呢退却，然后之后再涨回来。那这些都符合很多我们不管是地震或者是山崩的现象，或者是火山。所以呢，我们就后来就做了很多的分析。那当然，我把这分析的结果用比较简单的白话来讲，第一个，如果单纯用地震来产生海啸的话，它其实不能满足目前记载上面所讲的，不管是7公尺，甚至有人说在某些地方会有到12公尺，或甚至会打到狮丘岭隧道，这都不可能啊。所以呢，基隆海啸大概可以排除的第一个就是它的主要的来源并不是地震。并不是地震型的海啸，那再来可能就是2个，一个呢是有火山喷发，另外呢就是诱发了海底山崩。OK， 因为有地震的关系，诱发了海底山崩。那我们也分析出来很多可能的海啸的情境。那最后我们分析出来很有趣，我们分析出来其实这个海啸的来源位置最有可能的是在三貂角那附近。也就是台湾的最东北的地方，三貂角那附近。那附近呢，如果发生了海底山崩或是其他的诱发的其他的成因，它就会对基隆跟我们目前所记载到的大部分的事情会有一致性的 match 啊，吻合啊。那有没有可能是火山呢？有可能。我们事实上情境有很多种，大概有3种都有可能会发生。那我们第2种跟第3种呢，就是有可能是由火山所喷发。所以呢，这样子呢，我们用数值方法，我们可以排除不可能的，产生最有可能的。所以目前最有可能的产生的呢，一个是纯粹山崩另外2个呢是火山诱发的。那火山诱发呢，也可能目前判断也最有可能是火山造成了一些额外的山崩所造成的一些现象那所以总而言之，就是基隆的这个海啸的事件，其实大家要很注意的，因为这几个基隆的地方的有很大的特色。不管是这个火山或者是山崩，都有可能会造成大海啸。那大家如果再注意一下的话，台湾阳明山大屯火山区，其实从地图上来看，它就是一个很漂亮的一个火山锥啊。那这火山锥呢，也就暗示说，台湾特别是在北部，在基隆跟台北之间，在新北市这一带，其实它都是有很多火山存在，那这些火山呢，都需要特别的去注意它的一些活动的情况。它火山本身活动就已经是很危险了，那火山如果在海里面运动，那就会海啸就会很危险啊，是。